一样的啦，今天做鸭货呀。对呀，这不过年了吗？准备点过年带亲戚用的美食。第一步，咱先把这些鸭货下锅给它焯个水，葱姜料酒少不了。娜娜，你要多录点啊，还没等你带亲戚我就吃完了。这么一大锅呢，够你吃了。鸭肠也给它下锅烫一下，捞出来备用。今天教你们个简单的办法，不需要炒料啥的。先加葱姜，1碗生抽，半碗老抽，多来点花椒和干辣椒，1包甜面酱，半碗冰糖，2包这种成品卤料包，再加上半碗豆油，加上1瓶啤酒，再来加清水没过食材，加上适量的食盐，大火给它烧开，转转小火，先卤40分钟。哇，香！咱再把这个鸭肠倒下去，卤上15分钟。鸭肠好了，咱再卤上点菜，煮上2分钟就关火。辣辣的卤货就好了，哎呦，贼好吃！卤的菜也贼好吃，这过年上个盘子很好。哇，娜娜，你卤这鸭货一绝呀！能带亲戚吗？这还不够我吃了。